如果天气好的天，就1个星期3次，最少要3个半钟头以上sinh产。如果天气恶化的天气呢，几乎就1天1次了。只要来了，我就一定要保护；伤了，我一定要救护。73岁的李春如跟候鸟打了37年的交道，既是义务候鸟员，又是候鸟医生。头天晚上，都昌下了一夜大雨，李春如惦记着山上刚刚孵化的小鸟，一大早就和同伴进山了。雨后的山路湿滑泥泞，行进艰难。进山不久，他们就发现一只小白鹭从鸟巢上掉下来了。有一斤多了。受伤了吗？这个脚也受了伤，它是刚刚小飞的鸟，晓得吧？风雨过后的鸟林经常会有幼鸟跌落，不一会儿，他们又发现了一只受伤的小白鹭。那个李师傅，来，你赶紧过来，赶紧。这只鸟啊，这只鸟已经是拼了，羽毛不光色，你看啊，这个鸟不能和这个鸟一起，为什么呢？它有毛囊炎，这个毛囊炎它是一种寄生虫病，这以后呢，成了毛囊炎以后呢，这里不长羽毛了。它就没办法，鸟不长羽毛就没办法，没办法就没办法飞了，是吧？所以不能跟其他的鸟飞。对，带回去里。必须要带回去的。必须带回去。但是喂药呀，你看看喂药给哪吃？没办法，现场处理伤情，李春如只好先带着小白鹭回候鸟医院治疗，我们则跟着其他候鸟员继续巡护。巡护是我们在路上工作，光靠我们大洋保护协会50来号人是根本就不够。我们就是那个渔民啊和农民啊，他们就是我们的牵连和顺风耳。湖里面一旦有什么风吹草动啊，他立马就告诉我们。一路上，护鸟员们只要碰到当地群众，都会叮嘱他们要协助做好保护候鸟的工作。湖里有什么情况啊，有什么天网啊，你们一定要告诉我们。要是有什么情况，我会联系你的。每到一个村庄，护鸟员们就会给村民发放宣传品，动员大家一起爱鸟护鸟。5个小时巡逻一圈后，徐小华告诉记者，今天他们还有一项工作，就是到乡里的小学去上一堂宣传课。什么是候鸟？就是气候的变化啊，根据气候的变化。鸟是在什么时候来的？什么时候走的？是啊，这个东西我就跟你们讲清楚哈。夏天来。夏天，在我们这里繁衍。到了冬天，它就到南方1月冬，这种鸟就夏候鸟。经过一天的巡护，我们深刻感受到了护鸟员们的辛苦，他们对候鸟的那份责任让我们充满钦佩。正是千千万万的护鸟员们辛勤的付出，让人鸟共家园的和谐景象成为了鄱阳湖最亮丽的风景线。